作为一个22年党龄的民进党的党员，现在面临要被开除，那我想我要早一步说我要来开除民进党。当然很感伤，因为我认同这个党，在创党初期，我认同这个党的各种的理念。但是，一个民主的政党，一个进步的政党，不能与时俱进，然后还抱着他们想要的，就是抱残守缺，这是我不能够接受的。我认为这不是我们当时的创党精神。对于民进党这个台湾长出来的本土政党，我的想象是台湾优先、环境优先、文化优先，还有弱势优先这样子的理念。但是在这里，我在新竹市的市党部，我没有看到这些事情。我不是很想要选市议员，我不是为了要当市议员才来竞选的，我想要做一些事情。我知道在这个位置上面，我可以做很多的事，为新竹的地方百姓，为新竹的民主，为新竹的进步，我可以做很多事。但是在这个过程里面，我被不公平的对待，例如用人头党员打压我，例如用黑箱作业打压我，例如在协调会上用三字经骂我，要逼退我，这些我都不怕，这些都不能够阻挡我。但是我觉得这样子的一个政党，一个本土的政党，民主的香火不能交到这些人的手上，因为他们只是想要传承他们自己家的政治香火。我出了一张文宣，上面有写30年来施加班参选的明细。曾经在1989年三项公职选举，施加班出来3个人。同一项的市长选举，他们家有2个人一起登记，另外一个省议员是现在这个施加班的，就是当时就是一对夫妻跟小沈3个人可以参加，同时参加选举。那一年的选举把新竹的民进党整个搞垮，摧毁民进党。因为1989年的那一次三项选举输了以后，接下来的市议员选举，全部的民进党在5区里面只有剩下1席议员，议员之上国代省议员、立法委员、市长没有人，之下里长没有人，全新竹的民进党只有1席公职市议员。就是因为1989年的一家3人夫妻小沈同时参选的结果，搞垮民进党，不是这一次。然后之后，如果只要他们施加没有人参选，他们就去支持国民党，跟国民党的候选人一起站台，跟国民党的候选人一起挂在看板上面。这样子的施加班，新竹市的民进党竟然还要帮他们保留参选的权的位置，他们有参选保留位，然后这样子的打压我，所以我决定开除民进党，走我自己的路，追随林益雄先生。林益雄主席曾经是民进党的党主席，在2006年，他也因为理念的不一样，他离开民进党。今天我追随林主席、林益雄主席的步伐，走在我自己想要自己正确的路上。
请所有的乡亲朋友能够支持我、鼓励我。那么也请我还留在民进党的一些同志们，我们虽然在党籍上分手，我相信在理念上、在理想上的努力，我们不会分手的，我们还是会一起继续携手向前。那么我们就为了把创造更好的台湾，然后呢改革更好的民进党继续的努力。刘老师，你也是党员，对，那么同志，我们在这里分手吧。可是我们要继续的为台湾的民主继续的努力。谢谢。各位朋友，我们今天来这里谈中暑地退党这件事情，是觉得非常的沉重。其实我自己本身也是20几年的党员。那我们知道新竹市党部在这次的提名过程，它的黑箱的程度，还有就是利用人头党的程度，是非常非常严重。为什么会这样子呢？因为过去新竹就是一人主导，少数几个人在主导，啊，反正他们控制人头党，只要他们控制人头党员，然后在他们在改，他们用他们的提名办法，他们认为他们的提名办法在利用人头党员，这样子呢，他就可以给谁选就要可以给谁选。所以呢，在这种情形之下，施家班这30年来在台湾，在新竹市这样欢迎入户矣。他没错，一开始施家班建立了新竹的在党外产生的这个很大的一个影响，当选了市长，然后下来。但是30年来呢，把新竹搞得一塌糊涂，包括施家班的这个徒子徒孙搞得一塌糊涂。那这些东西呢，要算谁的账？新竹今天的民进党变成是随便任人宰割，完全没有进步，完全没有进步。这到底是什么原因？就是因为这一批人，他们掌控了民进党，然后呢，掌控民进党以后呢，就用掌控民进党的这个方式呢，来把这整个新竹市的这个所谓的非国民党势力呢，搞得乱七八糟，让国民党永远独大。所以呢，在这里呢，我为什么要支持中暑区？中暑区其实就是在这里，就是扮演的，就是说，如果这一次的选举，我们能够让施家班落选，那表示什么？表示我们已经把施家班清除了，好，中暑区跟施家班竞争，把施家班清除了。这样清除以后呢，我们新的势力一定不就会起来，因为我们知道，旧的过去的新的一定会起来，所以这就为什么说我今天能够来这里